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沉香醉梦，关注身心健康，创造美好生活。我是小梦。沈月见的初恋回来了，他不仅让他住进我们家，还把我的睡衣睡裤给了他。当他温柔地给那个男人吹头发时，我突然明白，原来他不是对谁都冷淡疏离。我原本在外地出差，知道沈月见今天有应酬后，我提前赶了回来，没有告诉他沈月见胃不好，有溃疡，尤其是最近疼得厉害，如果应酬推不掉，我只能回去给他熬点中药。本想着给他一个惊喜，没想到给了自己一个惊吓。我用钥匙开了门，屋里亮着灯，沈月见回来了，但我叫了一声却没有人应，只听到从浴室传来吹风机的声音。顺着声音走过去，眼前的一幕让我愣在了原地。沈月见不是一个人，浴室里除了他还有一个陌生男人，男人身上穿着的衣服十分眼熟，正是前段时间沈月见送给我的，当时我还说这套衣服不适合我。为此沈月见很不高兴，他说你爱穿不穿，我怎么可能不穿，他对我的好我从来是照单全收的，可是现在看着这套衣服穿在别人身上，我却觉得比穿在我身上合适的多。这个想法一出，我垂在身侧的手狠狠握紧。男人面对着沈月见，头发微湿，沈月见点着脚尖，拿着吹风，柔声对男人说头低一点。他抱怨道你怎么这么高，男人闷声一笑，但还是乖乖地弯下腰，把头凑到了他跟前。透过半身镜，我看到了沈月见脸上浅浅的微笑，他嘴角上翘，眼神温柔，对，温柔。我竟然在沈月见身上看到了温柔两字，真刺眼啊。我和沈月见从认识到结婚已经5年了，他性子冷淡，对别人冷，对我淡，好像没有什么事能激起他特别大的情绪。他也会笑，但总是笑意不达眼底，对于这些我并没有多在意。每个人的性格都不一样，既然我选择了他，就得全盘接受他的优缺点，至少他对我已经是和旁人不一样了。可是现在好像我也只是旁人，靠在门边，我的脑子很乱，但还是用最快的速度让自己冷静了下来。我在敞开的门上扣了扣，二位打扰一下，冒着粉红泡泡的氛围瞬间被我打乱，几步之隔的两个人终于发现了我的存在。男人愣了下，抬头看我，眼神由茫然转为了然，他挑了挑眉冲我一笑，带着挑衅。反倒是沈月见，我的突然出声让他吓了一跳，一个趔趄差点摔倒，他惊叫一声，男人顺势搂住他，我刚伸出的手僵在原地。沈月见蹙着眉看我，你怎么提前回来了？我收回手，双手环胸，怎么，我提前回来打扰你们的好事了？二位，你们是已经上床了还是正准备上？沈月见的脸色瞬间沉了下来，林之燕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手上的行李箱被我啪的扔到地上，那你倒不如看看你们在做什么，孤男寡女浴室 play 吗？玩这么滑，林之燕。沈月见似乎被我气狠了，他瞪着我怒目而视，一直在旁边冷眼旁观的男人却突然上前一步，他把沈月见护在身后，开口道，林先生对吧，你误会了，我和月见之间没有你想的那么龌龊，我们只是朋友而已。你这样说自己的妻子是否有点不合适，他的语气带着质问，仿佛我侮辱了他们。我轻笑出声，如果你非要说这么不要脸的话，那是不是应该先放我妻子的手？软吗？好摸吗？爽不爽？男人脸色一变，林先生，你要对我不满意可以直说，没必要用这样的话说月见。我冷笑，什么话，低俗还是市井，你们倒是不说，但你们做呀。你男人气急想要上前，沈月见反手把他拉了回去，都给我闭嘴。男人不服气，月见，我就任由这么污蔑你我。我嗤笑，那不然呢，帮你骂我一顿还是打我一顿，那就更说不清了，毕竟我现在还跟他在一个户口本上。
或者你们勇敢点，告诉我你们是真爱。我这人心肠好，最愿意成全真爱了。闭嘴。沈月见拉着我的手把我往外拽，我们谈谈。我没有反抗，只是回头对男人笑了笑，别客气，当自己家。男人，沈月见把我拉进了卧室，他砰的一声关上门。向来冷静自持的他第一次有些失控。我往床上看了眼，很整洁，连一道褶皱都没有。我遗憾地啧了声，看来你们还没来得及睡，是我回来早了。林之夜，你闭嘴。沈月见双眼冒火，你就非要说这么难听的话吗？以前你不是这样的。我轻笑出声，你觉得我应该是什么样的？被人戴了绿帽子还一声不吭？你想多了，我本来就出生市井，这才是真实的林之燕，惊不惊喜？意不意外？沈月见深吸了一口气。林之燕，我不想跟你吵，有什么事我们以后再说。他是我大学同学，刚从国外回来，暂时没有地方住，今天先让他在家里住一晚。林之燕，你不要胡搅蛮缠了。我看着沈月见，这就是你关上门要跟我说的话。沈月见用沉默表达着自己的态度，说不失望是假的，我愿意跟他进来是因为我对他有所期待，我希望他能在我尖锐的态度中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，显然是我自作多情。明白了，住家里是吧？没问题，你们随意。我说完就要往外走，沈月见拉住我，你去哪儿？我错愕地看着他。沈月见拽着我的手猛地收紧，指甲深陷进我的肉里，真他妈疼。林之燕，你发什么疯？我用力拨开他的手，我发疯还是你发疯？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？沈月见，别恶心我了。我打开门往外走，男人已经把身上的睡衣换了下来，此时的他西装笔挺，人模狗样。他冲沈月见勉强一笑，破碎感十足。月见，我还是先走吧，不给你们添麻烦了。说完他转向我，林先生，你真的误会了，这是你的睡衣吧？还给你。他把睡衣往我手上送，在他松手之际，我往后退了一步，睡衣掉在了地上。垃圾就应该扔到垃圾桶里，给我算怎么回事？沈月见猛地抬眼，他死死地盯着我，脸上阴晴不定。突然他开口，不用走，你就住这里。男人眼睛一亮，但还是欲言又止地说，这样不好吧，你和林先生。沈月见打断他，你不用管，让你留下就留下，不然你去住酒店，你住得了吗？男人叹了口气，还是你了解我。这样旁若无人的对话让我腻歪至极，我连一个字都不想再多说，捡起地上的行李箱扬长而去。我脚步匆匆地下了楼，凉风一吹，我忍不住打了个寒战，随即就是翻涌而上的恶心感。我弯着腰连连干呕，难过、伤心、愤怒、委屈，我一时间理不清自己的情绪，我只感觉身心俱疲，伪装的冷静在这一刻分崩离析，太荒唐了。我从没想过出轨这种事会发生在沈约见身上，别人都说男人有钱就变化坏，其实女人也是一样，尤其像你们家这种女强男弱的，你还是要上点心，看紧点。对此我不知可否，我不在乎别人说沈月见比我强，毕竟这是事实，但我是相信沈月见的。我觉得即使我们之间发生了什么，要走到分崩离析这一步也是能好聚好散的，无关爱情，只因为一个人的品性。可现实却给了我一记响亮的耳光，沈月见，你到底在干什么？还有那个男人到底是谁？带着这个疑问，我回了老房子。我记得在杂物间里有一本相册，是沈月见大学的时候别人送给他的生日礼物，里面都是沈月见的照片，有他一个人的，也有他和别人的，那是一份花了很多心思的礼物。我问他是谁送的，他说大学同学喜欢你，毕竟不是因为喜欢做不出这样的事。沈月见没有否认，嗯了声，因为他的坦诚我没有再继续追问。
毕竟能伤害一个人的永远不是曾经发生了什么，而是现如今的态度。老房子离得不远，20分钟的车程就到了。相比较现在的新房，我更喜欢这个老房子。我和沈月见在这里住了2年半，结婚后才搬走。有时候我心情不好就会过来待一会儿，这里能让我放松。开了门走进去，第一次心情如此恶劣。我很快就在杂物间里找到了那本相册，里面的沈月见很青涩，虽然不苟言笑，但眉梢间却是满满的青春活力。很多照片看起来都像是偷拍的，因为都是侧脸。为数不多的正面照里，沈月见穿着学士服，那是他的毕业照。他和不同的人都有合照，有女生也有男生。我一张张地仔细看着，突然我的手一顿，这是一张和其他照片都不太一样的合照。两个人离得很近，胳膊紧紧地贴在一起，男生笑得开怀，身体微微向左倾斜，女生虽然没笑，但手却把衣袖抓出了褶皱。虽然容貌有了些许变化，但我还是一眼就认了出来，是他。照片的背后写着两个名字，沈月见、纪青舟，而这两个名字的中间赫然画着一个小小的爱心。我是被楼上的装修声吵醒的，这一夜我睡得并不安稳，恍恍惚惚的，一直没有睡沉。等到睁开眼，脑子都还是昏昏沉沉的。好半天我才反应过来自己在老房子里，昨天太晚了没再折腾，我就在沙发上凑合了一夜。此时离我不远的地方坐了个人，他一瞬不瞬地看着我，目光让人无法忽视，是沈月见。我并不意外他在这儿，还记得有一次我跟他闹了矛盾跑了出去，我刚在老房子里待了一个小时他就找了过来。我问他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沈月见说，除了这儿你还能去哪儿？他知道我无处可去，因为我是个孤儿。是沈月见给了我一个家。曾经有人问他为什么不把老房子卖掉，他说留着吧，有人不高兴了还能去躲一躲。我对沈月见的感情很复杂，有爱有感激。我以为我和他是可以平淡地走完这一生的，叹了口气，我到浴室简单地洗漱了下。沈月见买了早餐，我也没客气，自顾自地吃完后，我问沈月见，他叫纪青舟，是你的前男友？相册摆在那儿，谁都不是傻子。沈月见说，对。我抬头看着他，沈月见，你在干嘛？把前男友往家里带，让他穿我的睡衣，给他吹头发，你是在跟我真人演绎久别重逢，余情未了吗？不管你信不信，我跟他之间什么都没有。我摇头，我不信。沈月见沉着脸看我，半晌他揉了揉眉心，把两张票据放在我面前。昨天晚上他睡在家里，我住在酒店，这是证据，如果你需要我可以调监控。我和他什么都没有发生，这是事实。我没看桌上的东西。沈月见敢往我眼前放，那就不会是假的。只是他住家里，你住酒店。沈月见，你的操作已经让我看不明白了。沈月见说，他睡眠浅，有洁癖，住不了酒店。他告诉你的？还是你善解人意？沈月见瞪视我，林之燕，好好说话，不要阴阳怪气。事情一件又一件的堵在心里，我已经忍到了极限。我也想好好说话，但你好好跟我说了吗？睡眠浅，有洁癖，住不了酒店。就他金贵是吧？可是我哪次出差不是住酒店？怎么没听你关心我一句？是他纪青舟生来就比别人高贵，还是他纪青舟在你心里比别人重要？沈月见仿佛被人踩了痛脚，疼得站起身。我已经出去住了，我已经告诉你什么都没发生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一个一个闷雷往我头上砸，我几乎头晕目眩，扶住桌子，我尽可能稳着声音说，离婚，我要离婚。沈月见变了脸，闭嘴，林之燕，把这两个字给我收回去。他几乎是咬紧牙关地说出这句话。我目光沉沉地同他对峙，
沈月见闭上眼，握紧了拳头，再睁眼，里面的失控已经不见了。他说想离婚，不可能。我和沈月见就这样陷入了冷战。我在老房子住下来，我没去找他，他也没再找我。他是怎么想的我不知道。我在等自己冷静，冷静到我能最有效率地处理好这件事。这天他的助理给我打来了电话，学长，你和沈总吵架了吗？小姑娘是我的学妹，能力不错，当初她找工作屡屡碰壁，我就把她推给了沈月见。这么多年她在沈月见手下干得很好，她很感激我，一直和我保持着联系，但却是第一次跟我说起沈月见。怎么了？我问。迟疑了几秒，他说沈总今晚有应酬，喝了不少。我本来想给你打电话的，结果来了个陌生男人把沈总接走了，开着沈总的车。沉默了几秒，我把几青州的照片发了过去。是他吗？对。小姑娘的语气里带着担心，学长你没事吧？我轻笑了声，没事，再好不过了。看来离婚的事得提上日程了，拖的时间越久我丢的人越大。我是个行动派，第二天一早就找律师起草了一份离婚协议书。我和沈月见彼此资产独立，离婚协议书就只是个形式。在公司看到我的一瞬间，沈月见怔了下，但很快就恢复成面无表情。他说这里是公司，有什么事回家再谈，家肯定是要毁的，但不是现在。我把离婚协议书放到他面前，签了吧，趁着时间早我们去趟民政局。沈月见盯着离婚协议书看了许久。你来找我就是因为这？显而易见的答案我都不屑于回答，沈月见却直接把离婚协议书给撕了。我有没有说不可能离婚？我就当没听见，又拿出一份。沈月见再一次撕毁，我继续拿，他继续撕，直到第十二份。沈月见的脸色黑沉得吓人。林之燕，你想好了？我嗤笑一声，没想好，我在这闹着玩。他把离婚协议书重重地拍在桌上，拿笔落下了自己的名字。去民政局。我和沈月见各自驱车先后到达了民政局。我们的运气不错，今天人不多，没等多久就到了我们。工作人员问，你们想好了？我点头，想好了。沈月见的视线落在我身上。那你呢？想好了吗？在我看向他的瞬间，他移开了视线，他语气冰冷地说，想好了。那行，我先帮你们登记上，一个月后你们再过来领离婚证。看着工作人员低头操作，我憋着的一口气终于慢慢松了下来。就在这时，沈月见开口，等等。怎么了？沈月见看向我，林之燕，你确定要离婚？确定。沈月见疼得站起身，坐着的椅子被他带倒，砰的一声巨响。林之燕，你够狠。说完他头也不回转身离开。怎么回事？工作人员问。我也懵了，只能抬脚追了上去。沈月见，你给我站住。沈月见，他恍若未闻，脚步不停。我小跑上前一把抓住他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沈月见猛地回头，一巴掌甩在我脸上。我直接被他给打懵了。他说，林之燕，我再最后说一次，我不可能跟你离婚。我瞬间被点燃了怒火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什么叫你不可能离婚？你在遛我玩吗？沈月见深吸了一口气。林之燕，你到底要闹到什么时候？就因为一件莫须有的事，离家出走，闹离婚，你觉得有意思吗？你一个大男人非要这么小肚鸡肠？你知不知道你这样我很累？我静静地看着沈月见。我没跟你闹，沈月见，我是真的要离婚。为什么？沈月见满脸的不解。就因为几青州？我跟他之间什么都没有，什么都没有，你为什么不信？我怎么信？我问你，几青州现在住在哪儿？你安排的地方？他是不是还没有车，所以你给了他一辆？
他为什么会在你喝醉酒之后去接你？接完你之后，你们去了哪儿？发生了什么？说着，我失笑地摇摇头。其实都不用说这些，单纯那一夜，如果我没回来，你们会发生什么？什么都不会发生。沈月见逐渐烦躁，我去酒店是已经定好的行程，你如果不信可以问，我不信。这是我第二次说这话。沈月见，我不信。现在不管你说什么做什么，拿出多少证据都没用，我不信。我不想深究你做了什么，你们又做了什么，我只是单纯的不相信你了而已。我这人最擅长断舍离，不然我也不会好好的走到现在。生活对我不仁不义，我必须学会保护自己。我不会让任何东西把我拖着往下沉，因为没有人拉着我往前走。我是孤儿，但在我出生前，我叫一父子。我的生母在我父亲车祸去世后才发现自己怀了孕，她不想生，情有可原，是我爷爷奶奶求的她，只要生下来就可以了，生下来他们养。他们把父亲的遗产和车祸赔偿款全部给了我的生母，用这笔钱买下了我。就这样，他把我生了下来。坐完月子后，他就带着钱离开了。是爷爷奶奶养大的我。对于生母，我没有任何感觉，没有爱，没有恨，也没有思念，因为这些都是无用，只会让我痛苦，所以我舍了他。后来爷爷奶奶相继去世，那时候我在上初中，半大的孩子彻底成了孤儿，难过、绝望、思念。我用一个月的时间消化掉所有情绪，然后重新开始生活。后来有人要用10万买爷爷奶奶留下的老宅子，我答应了。所有人都说我傻，这明显就是亏本买卖，欺负我家里没大人。但正因为如此，我才知道那个房子我守不住，守不住就得舍，而且我需要钱，我得读书，我得活。于是我卖了房子，离开了从小长大的地方。现在是沈月见，他没有在第一时间给我解释，后面他再说什么我都不会相信了。我不希望自己变得疑神疑鬼，我不会这样消耗自己。离婚吧，别闹得太难看。不可能。我离婚的态度有多坚决，沈月见不离婚的态度就有多坚决。这样的他让我有些看不懂了。协商不通，我选择起诉离婚。可是让我没想到的是，在我向法院提出起诉的第二天，沈月见对我进行了经济制裁。他要终止和我们公司的所有合作。我和沈月见的相识就是因为公司。那时候我刚大学毕业，和几个校友一起合作创业。那时候啊，意气风发，觉得山海皆可平。可现实却比我们想象的要残酷。我们没有资金，没有人脉，没有人愿意投资我们，甚至没有人愿意给我们一个机会，让我们阐述自己的创业理念。太多了。像我们这样怀着一腔热血出来创业的人太多了。就在我们几乎绝望，准备各自找个地方上班的时候，一家公司找到了我们，他们表示愿意跟我们谈谈。我们仿佛抓住了救命稻草，谁曾想那真的就只是根稻草。那个负责人对我说，陪我睡一年，你要什么都给你。我想都没想就拒绝了，可是他们却不肯放过我。混乱中，我用一瓶酒砸了他的脑袋，我被抓了起来。那人扬言要让我牢底坐穿，那时候我已经做好了最坏的打算。可是沈月见出现了，他就像个救世主，他轻而易举地摆平了那些人，把我保释出来，又派人跟我们公司谈合作。我以为他也是想对我做那些富人家的小游戏，于是一颗一颗解开衬衫扣子，似笑非笑地问他，直接来吗？需不需要我洗个澡？可是他却一颗扣子一颗扣子的给我寄了回去。不用这样。我问他为什么要帮我，他说就当我在可怜你吧。他的可怜我欣然接受，没什么好反感的，毕竟我确实很可怜。就这样，在沈月见的帮扶下，我们的公司做了起来。可现在他却要用这件事拿捏我。不得不说，我确实被他拿捏住了。去到沈月见的公司，我问他，你想怎么样？
沈月见抬头看我，他说撤销离婚起诉，我们两相对峙。他用他的平静表明了他的态度。我笑了声，就这，行，马上撤销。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我爽快的回应似乎并没有让沈月见满意，他的眉头紧紧皱起。过了半晌，他问你什么时候搬回来，这也是条件。沈月见的嘴唇抿成了一条直线，行，我明白了，今天就搬，可以了吗？沈月见把手中的笔扔到桌上，出去，得令。脸上维持的微笑在我上车后彻底没了，我讨厌这种被人攥在手心的感觉，谁都不行，包括沈月见。我打了个电话，都在公司，等我回去开会。这个会议开了很久，直到凌晨才结束，但并没有达到我想要的效果。我的想法是换一个合作方，市场那么大，不是只有沈月见，沈月见可以随时叫停，我们也可以随时换人。可是他们不同意，安逸日子过久了，他们求稳不求变。沈月见开的条件足够优厚，不管以什么方式跟沈月见终止合作，我们都是会有损失的。他们的想法是，只要沈月见还能合作，他就是第一选择。这话让我嗤之以鼻，原来这就叫道不同不相为谋。看来我是时候抽身离开了，只不过离开前还需要时间，我需要时间保证离开时拿到手的资金不缩水。于是我搬了回去。我回去的时候，沈月见还没睡，他抱着笔记本坐在客厅，看到我，他摘下眼镜，我们谈谈。我直接拒绝了他，累了，下次吧。沈月见沉下脸，我就当没看见，直接进了客房。我不知道纪青州那晚睡在哪个房间，我不知道他碰了什么又用了什么，反正现在这个家里所有的东西都让我很膈应。最后我拿了条床单在沙发上将就了一晚，可等我醒来时却发现自己身上盖了床被子，这令我瞬间沉下了脸，一把将被子扔在了地上。沈月见正在厨房煎蛋，我厉声质问他，谁让你给我盖被子的？沈月见停下手里的动作，深吸一口气，他说床单被罩全部换过，干净的。我咬牙切齿，没用，现在这个屋子里就连空气都让我恶心。林之燕，沈月见低斥，你过分了，他只借宿了一晚，什么都没发生，你到底在闹什么？我冷笑一声看着他，我闹，等我带个女人回家，把你的睡衣给她穿，搂着她给她吹头发什么，那时候你就能感同身受了。你敢？沈月见双眼冒火，我淡淡的摇头，不是不敢，是不会，因为我有节操，干不出这个恶心的事儿。我和沈月见不欢而散，他把早餐倒进垃圾桶，冷着脸回了房。我也没客气，把门摔得轰隆作响。就这样，我们再次陷入了冷战。我很忙，早出晚归，沈月见也很忙，连续几天我们甚至连面都没有碰上。这些天我见了一些人，谈了一些事，关于抛售股权的。如果我要抛售股权，公司的那些人应该是首选，可是他们的立场太明确了，他们并不站在我这边。为了争取利益最大化，我只能去找外人。我唯一留的情面就是把股权分散，至少让那些拿了股份的人在公司没有决策权。至于后期他们要不要把股权收回来，那就是他们的事了。事情谈得很顺利，随着一笔笔钱入账，我彻底从公司退了出来。他们气疯了，怒气冲冲地找到我，面红耳赤，一副撕破脸的架势，怪难看的。我给过你们选择，是你们不要。其实现在这样也没什么不好，我和沈月见迟早是要撕破脸的，到时候也迁怒不到你们身上。而且替我出局，你们也不是没有想过。他们目光躲闪，你胡说八道，我们什么时候有这种想法了？我意兴阑珊，那是因为你们怕沈月见，不然兔死狗烹，谁又记得谁？公司的事彻底解决，
接下来就是我和沈月见的清算了。可是让我没想到的是，在我去找沈月见之前，纪青州先找到了我，他说要跟我谈谈。我同意了，刚一坐定他就质问我，你为什么还不跟他离婚？林之燕，你没有尊严的吗？一个大男人被女人养着，你还要纠缠月见到什么时候？这话让我听笑了。你是以什么身份来跟我说这些话的？情人？小三？还是他包养的金丝雀？沈月见同意你的身份了吗？他跟我说的可一直是你们没有任何关系，懂这意思吗？你想当男小三都不配。说着我上下打量了他一眼，而且不是我不想离，是沈月见不愿意。你也就这点本事？纪青州气红了眼，你胡说，月见怎么可能不想离婚？他又不喜欢你。如果不是，纪青州突然卡住，我疑惑地看着他，如果不是？如果不是什么？纪青州咧嘴一笑，脸上露出得意的表情。你就从来没好奇过，你跟月见就是两个世界的人，他为什么会突然出现，又为什么会莫名其妙地帮你？林之燕，你不会以为这些都是巧合吧？你可太天真了。我问他，你什么意思？纪青州扬眉，想知道。那你求我呀。我静静地看着他，随后嗤笑一声，那你憋好了，千万别说。说完我起身就要离开。纪青州急了，林之燕，你给我站住。我脚步不停。林之燕，我推开门就要出去。等等，纪青州提高声音，你回来，我有东西给你看。我勾起嘴角，施施然坐了回去。纪青州没了一开始的气焰，很好，这才是谈话的态度。纪青州冷着脸，没再废话，直接掏出一张照片，把照片推到我面前。他说，这是月见和他的养母。我漫不经心地抬眼去看，照片中的沈月见大约五六岁的样子，瘦瘦小小的，如果不是纪青州说，我根本认不出来。就在我疑惑纪青州为什么要给我看这张照片时，那个女人的模样让我愣住了。一个久远的画面从记忆里跳了出来，这个女人我见过，在老家，在奶奶堆满衣服的柜子最下面那一层，压着一个暗红色的本子，本子上写着三个字，结婚证。翻开来有一张照片，照片里有两个人，一个是我早死的父亲，一个是我逃跑的母亲。我对沈月见的家庭情况了解不多，我只知道他的父亲和母亲都已经去世，没有兄弟姐妹，也没有旁系血亲。他和我一样是孤儿，唯一的区别是他有钱，而我是个穷光蛋。沈月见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去给他的父母扫墓，我有提过跟他一起去，被他拒绝了。他说不用，他的这句不用也打消了我带他回去给爷爷奶奶看的心思。有时候我也会思考，我们这样的相处方式对不对？没有答案，我没有和其他人相处的经验，也没有长辈给我指引，最后只能对自己说一句，就这样吧。我抱着这样的态度和沈月见相处了五年，而现在纪青州告诉我，这五年只是一个笑话。纪青州说沈月见是孤儿，真正意义上的孤儿，孤儿院长大的那一种。但是他很幸运，在他六岁的那年被一对很有钱的夫妻收养了，夫妻俩没有孩子，对他视如己出，尤其是他的养母，对亲生孩子也不过如此。他的养父是在他十二岁的时候因病去世的，而他的养母在六年前得了癌症，胰腺癌，撑了半年也走了。月见的养母在临终前告诉他，其实他还有一个儿子，他对不起他的儿子，希望月见能帮他找到儿子并好好照顾他。你猜那个儿子是谁？纪青州看着我，他的脸上扯出一个扭曲的微笑。那时候我和月见还在热恋，他突然跟我提了分手，说他要完成母亲的遗愿。可是凭什么？他明明是我的女朋友，他凭什么说分手就分手？他要去完成他母亲的遗愿，那我怎么办？林之燕，你看你多幸福，你的母亲到死都记挂着你，他让月见为你保驾护航，
可是我怎么办？凭什么你们的家事要献祭我们的爱情？我从纪青州那里拿走了照片。临别前他叫住我，林之燕，你会和月见离婚的吧？会。我说，但你确定要回收一个把你说扔就扔的人吗？沈月见，我们谈谈。我和沈月见约在了家里，他比我晚了半个小时到。他疲惫地靠在沙发上，谈什么？从哪里开口呢？算了，直截了当吧。我把照片放到了沈月见面前。所以你的养母是我的生母。沈月见按揉太阳穴的手僵住了。谁给你的？我摇头，这话没意义，我们聊点有意义的吧。纪青州沈月见颓然地倒在沙发上，我该想到的，只有他见过这张照片。所以你有什么想跟我说的？沉默，良久的沉默。就在我以为沈月见要一直这样跟我沉默下去时，他开了口。从他嘴里我听到了更详细的曾经。我养母是个很厉害的女人，她凭了一己之力创办了自己的化妆品品牌，后来她认识了我养父，两个人走到了一起。养父无法生育，不能有自己的孩子，养母就提议到孤儿院收养一个，就这样他们收养了我。沈月见说，我这辈子最大的幸运就是遇到他们，成为他们的孩子。可是好景不长，养父病逝，养母也患癌。说着他看向我，直到那个时候我才知道你的存在。林之燕，我希望你明白，他一直记挂着你，他从来没有忘记过你。他之所以对我好，也是为了弥补你，他把对你的所有亏欠全部转移到了我身上，他是爱你的。他临终前最大的遗愿就是希望你能好好的，希望你能原谅他。对不起，瞒了你这么久。听着沈月见的叙述，我一直在等待自己情绪崩溃或爆发，可是没有。平静，前所未有的平静。节哀，我淡淡地吐出两个字。沈月见错愕地看着我，你就没有其他要说的？想了想，我说，那就看在我们有同一个妈的份上，好聚好散，尽快把婚离了。林之燕。沈月见叫了声我的名字，却又没了下文。过了半晌，他说，你是不是还在记恨他？他已经去世了，你就不能看在逝者已逝的份上原谅他？我吐出一口浊气，恨谈不上，如果非要说的话挺晦气的。林之燕，你闭嘴。我哼笑了下，行，你想听什么？我原谅他了，我爱死他了，他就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的母亲，我会一辈子记得他，感谢他。满意了吗？如果你需要，我甚至可以去他坟前说。那么现在我们可以谈谈离婚的事了吗？林之燕，我知道我叫什么，不用你一再提醒。沈月见压着火气，我知道你一时接受不了，不着急，等你想好了我们再慢慢谈。我摆手，别谈，赶紧谈。你说吧，你有什么诉求？你需要我做什么？我甚至可以每年去给你养母上坟，只要你跟我离婚，你放过我吧。现在和沈月见说的每一句话，待在一起的每一秒，都让我难受至极，就好像吃三明治的时候发现了一只苍蝇，而且这苍蝇只有一半。林之燕，我不会跟你离婚，我答应过母亲会好好照顾你的。很好，另外一半苍蝇也被我吞了下去。沈月见，死者为大，我并不想诋毁你的母亲，是你逼我的。沈月见皱着眉，一脸抗拒。你说你的养母很厉害，她凭一己之力创办了自己的化妆品品牌，那你知道她的钱是怎么来的吗？沈月见不知道，但我知道，那是我爸的买命钱。你知道他多狠吗？我爸的赔偿款，他所有的工资收入一分不留，你的养母全带走了。走的时候他怕我爷爷奶奶拦着他，就假借带我出去散步的名义，他把我扔了，扔在了谷仓后面，为他拖延时间。那是冬天，我差点就死在了那个谷仓。不可能。沈月见下意识地否认。我继续说，我不恨他，恨他浪费我的力气，他与我而言就是一个无关紧要的陌生人。可你却非要跟我强调他爱我，他关心我，他心疼我。可是
当我跟着爷爷奶奶面朝黄土背朝天从泥巴里刨钱的时候，他在哪儿？爷爷奶奶去世后，别人威胁我如果不卖房就把我卖了的时候，他在哪儿？我被人霸凌差点拿着刀子跟人同归于尽的时候，他在哪儿？大二那年我的钱被偷了，学费生活费一分不剩，我差点从顶楼跳下去，他在哪儿？何必呢？不谈感情他是陌生人，谈了感情他该下地狱。我的一字一句让沈月见的脸色苍白。我不知道，我们不知道，母亲是想补偿你的，林之燕，她只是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你。我嗤笑一声，真难为她了，明明可以丰衣足食衣食无忧，却还要让我这颗沙粒搓磨她的心，我可真该死啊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沈月见急切地想解释，可他明显不是善于解释的人。强烈的情绪波动让我有些难受，我抬手按压起太阳穴。你们这些人可真有意思，因为对我有愧疚所以补偿给你。是我死了吗？对我有愧疚不应该补偿给我吗？他得了癌症，怕自己死不瞑目，所以把责任丢给你，这样他就可以心安理得地离开。至于你，你要报恩，你要还债，你要完成任务，所以你跟我结婚。我多冤了。我好奇地看着沈月见，你为什么觉得你对我最好的补偿是跟我结婚呢？你是觉得我娶不到老婆吗？你倒不如当时多给我点钱，真的。沈月见，离婚吧。我是从他肚子里出来的，这是有分娩记录和出生证明的，我想证明我是他的儿子很容易。如果你还不同意，我只能打官司跟你争遗产了。那一天我絮絮叨叨地说了很多，沈月见除了一开始说了几句，后面一直安安静静地听着。我们都知道我跟他之间已经绝无可能了，离婚是必然的。我等了沈月见三天，他终于同意。这次是他起草的离婚协议，他给了我大半财产还有公司的股权和其他的东西，我没仔细看，对于这些东西我并不上心。我的心理医生曾经说过，我最大的问题就是没有欲望，对任何东西都没有欲望，甚至包括钱。这很好理解，毕竟我身后无人，身前也无人。他问我，你最想要的是什么？你得给自己找个最想要的东西，不然我会连生存的欲望都没有。我想了很久，然后对他说，我想要有人爱我。我努力生活，努力工作，努力让自己成为更好的人，就是为了有人爱我。可是沈月见毁了这一切，他毁了我的五年。我讨厌他，但我不能恨他，我不能让他在我心里留下那么深的印记。我得告诉自己，他至少帮过我，不管是出于什么目的，他曾救我于危难。我需要做的只是放下他，断舍离，这是心理医生告诉我的。你要果断地抛下那些拉着你下坠的东西，然后义无反顾往前走。爱你的人在前面，我和沈月见在民政局登记了离婚，一个月后拿到了离婚证。我决定离开这座城市，纪青州也离开了。他说，真没意思，我这么多年放不下他，原来也不过如此。你说我这么多年是为了狗吗？对了，跟你道个歉，掺和了你们的生活，对不起。我没原谅他，也没讨厌他，他不过是我这段垃圾岁月中的一个路人，他绊了我一脚，让我摔了一腿灰。我拍拍灰站起来，还得往前走。我不回头，真英雄从不回头，骄傲。直到林之燕离开这座城市，沈月见才开始真正了解他。曾经的林之燕对他而言就是一个报恩对象，和他结婚，给他资源，给他钱，他觉得这样就行了。林之燕只是一个模糊的象征，比纸片还单薄。他看不到林之燕给他熬药，他看不到林之燕逗他开心，他看不到林之燕的期待，也看不到林之燕的失望。让林之燕和眼瞎的自己过了五年，确实晦气。直到林之燕离开的第三个月，沈月见才知道他一直在看心理医生。心理医生拒绝透露病人的情况，但是他说，
活着对林之燕而言是一件很艰难的事，但她一直很努力。她是我见过最坚强的病人。从那一天起，沈月见开始寻找林之燕，他不会去打扰她，他只想知道林之燕是否平安。一年后，他终于找到了林之燕，在一个特别小的城市。只不过他不是一个人，他手上还牵了一个蹒跚学步的孩子。那一刻，沈月见面如死灰，他连夜订了机票赶到了那座城市。他见到了林之燕，他黑了也瘦了，但整个人却柔和了。林之燕看到他很惊讶，好久不见。沈月见第一次手足无措，好久不见。他的目光总是忍不住落在那个孩子身上，他问他，你结婚了？林之燕哑然失笑，无缝衔接，没那么厉害。他说，收养的孤儿。沈月见的心高高的扬起又重重的落下，他缓缓地松了口气，竟然有种劫后余生的感觉。也是在那一刻，他突然明白，他期待着和林之燕破镜重圆。他喜欢林之燕，可是林之燕说，我以后都不会结婚了。沈月见突然想哭，这些年他到底做了什么？我以后还能来看你吗？看看孩子。林之燕摇头，最好不要，否则我还要搬家，挺麻烦的。沈月见更难过了，他突然感觉很孤独，他不想走，他想在林之燕旁边买个房子住下来，可是他知道他不能这样做，他只能跟林之燕告别。再见。林之燕淡淡的笑了笑，各自安好吧，别再见了。林之燕还是走了。在沈月见出现的一周后，他带着孩子走了。他在用行动告诉沈月见，别再找他，别再打扰他。知道消息后，沈月见喝了一夜的酒，胃疼，疼得让人流泪，可是他却失去了那个给他熬药的人。他放弃了再次寻找林之燕，他愿他幸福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，谢谢大家。